烈日当空，春天镇人们都不太好过。不过辛巴想到了完美的解决方法，那就是用冰箱降温。这一举动无疑又提升他在家人中的地位。但这样舒坦的日子也没有过多久，很快就电机超载，冰箱报废了。然后一家人又回到呆哪都热的生活。此时门外又响起了冰淇淋的叫卖声，兄妹俩对视一眼，就匆忙忙的向外跑去。不料售货员接下来的话是：我的冰淇淋都卖光了。这让两个小家伙都失望至极。很快又来了一辆售货车，还来不及高兴，就听到人家卖的是辣椒和生姜，看来他们是注定不会得偿所愿了。没成想他们的救世主真就出现了。奥托驾驶活动游泳池停在两孩子面前，没多久这里就被孩子们占领了，他们自由自在在里面玩耍。小新还向妹妹炫耀自己扯内裤的功绩，可惜美好的时光总是短暂的。在马丁被扯完所有内裤之后，奥托告诉孩子们时间到了，下车。小新不愿就这样离开，他告诉妹妹自己要潜到水下跟着泳池走。不料刚潜进去没多久他就憋不住了，奥托将小新抱了出来，表示接下来他要将盐和果酱送进养老院。那明天还同一时间吗？不会有了，一个夏天只有一次，预算不够。待到奥托将车开走了，两孩子找到了辛巴，虽然他想装死，不过没能如愿。辛小妹对爸爸说他们想要一个自家的泳池，如果他反对，接下来个几个月里就会一直听到我们能买个泳池吗爸爸。眼见孩子们的决心，辛巴也只得同意。一家人来到了家用泳池店，各式各样的泳池应有尽有。老板介绍有乡下桶、益秀桶、闪电瓷，还有这个名字叫叮叮当。辛巴很喜欢这个有意思的名字，表示他们就要这个了。辛妈询问是不是真的要饭后1小时才能游泳，很可惜老板也不是专业的，不能回答他的问题。泳池买回家了，接下来就在院内搭建，全家人齐心协力，没多久就完工了。辛巴拍拍手，表示现在每个人都可以进去游泳了。周围还是有明白人的，大胡子告诉他这是个很好的谷仓，却并不是游泳池。虽然出了点小意外，不过泳池最终还是搭好了。辛巴询问身旁的女儿，这下总是泳池了吧？是的爸爸，他正兴奋地欢呼。门铃声响了，辛巴打开门，看到了一群整装待发的孩子们。毫无疑问他们都是过来游泳的。这下家里可遭了殃，他们不仅游泳还要吃家里的东西。辛巴有些不高兴，小新这些都是你的朋友吗？小新一边吃着面包一边得意洋洋地说，是的，朋友和支持者。话虽如此，可有些人都弄不清辛巴的姓氏。面对着吵吵闹闹朋友们，小新爬上了树屋顶，表示应该制定泳池安全条规了。但下面的孩子们根本不给他这个机会，在泳池里高呼小新跳下来。孩子终归是孩子，听到下面的呼声，小新摩拳擦掌跃跃欲试。不料此时小胖子从水中冒出头，小新你的表皮露出来了，这可让小新窘坏了，站在树屋上就开始检查自己，最后还从上面跌了下来，没有跌进泳池，而是重重的摔在了地上。小新被送到医院之后，洗医生看了看他腿部的片子，告诉他必须在腿上打上石膏，当然这就意味着他会错过整个暑假。辛小妹在泳池中混得如鱼得水，以前对她冷眼相看双胞胎姐妹向她表示，在她家买了泳池同一天，她们意识到很高兴和她交朋友。而此时小新躺在椅子上无法动弹，以前跟他要好的朋友现在也只是敷衍两句，就连眼镜仔都不愿意陪在他的身边。只有辛小妹看到了哥哥的孤独，打算去陪陪他，哪怕只是一小会儿。但是泳池里的男孩子纷纷向他献殷勤，于是他选择看不见小新眼里的期盼，转身跳回了泳池。小新靠着窗户俯瞰着快乐的孩子们，只能强行安慰自己，不就是个泳池嘛，能比在浴室里用垃圾袋包着石膏泡着好玩多少？好吧，看他们那样子，看来好玩不止一星半点。他们不仅在里面玩球，就连花式游泳都弄出来了。而辛小妹毫无例外就是泳池里的主角，就连辛爸都去孩子们的中心表演了啤酒喷泉。谢小新直接将窗帘拉上，表示没有他们自己也能过得很好。电视里还有最爱的动画片陪着他，一集放完了，小新乐得哈哈大笑。这样的日子也不赖嘛，整个暑假就和电视机好好叙叙旧吧。不料他还没高兴多久，销售就表示这个暑假不能陪伴孩子们了。接下来的替换节目是古典阿可，也就是很早以前阿可的政治访谈节目。小新不禁失望地捂住了眼睛。一天，辛巴准备在泳池里看日出，没成想里面竟然是一池的污水。辛小妹告诉他，必须每天在池子里放滤水来保持干净，可能是滤水过量了，孩子们都纷纷感到不适。这时，辛妈看到了楼上小新，招呼女儿向他招手。小新没说什么，直接拉下了窗帘。辛妈表示，也许应该去陪陪他，他变得又孤僻又奇怪。小新确实有点不正常了。辛小妹上去看他的时候，他正在黑暗中自言自语，而且不许他开灯。面对前来看望自己的妹妹，小新冷漠地发问：做万人迷的感觉如何？刚开始，辛小妹还想遮掩一下，但在小新的注视之下，她马上表示这是她有生以来发生过最好的事情。不过她此次前来另有目的，她给小新带了礼物，比赛赢的望远镜。得知有比赛，妹妹没有通知自己，小新直接将辛小妹赶走了。夜里，辛爸辛妈找到了新的刺激，那就是国泳。正当他们打算搞颜色的时候，一束
光打在他们的身上，原来是警察巡逻直升机上的灯。警察拿大喇叭喊道：“不要管我们，你们继续。”此时，小新正用望远镜观察宇宙，这实在不能引起他的兴趣。他很快想到，也许可以用这个来窥探别人的隐私。肖尔正在削铅笔，习医生正边锻炼边看电视，还有一个和他一样摔断腿的人在查探别人的隐私。小新收起了望远镜，他觉得自己不可能用它看到任何有意思的事。不料他刚将望远镜踢到了床下，就听到了一阵女人的尖叫声。小新判断出声音是从弗兰德家里传出来的，他连忙又架起了望远镜。通过它，他看到了弗兰德此时十分崩溃，嚷嚷着：“我都做了什么？我杀了他！”说完还将窗帘拉了下去。小新冷静分析道，事情应该不是那样，那毕竟是弗兰德啊。这么说着，他就打算看会儿电视。半夜，小新睡得正香，突然听到窗外有些动静，拿着望远镜一看，弗兰德正在往坑里填土呢。小新仍然不相信，不可能是这样的，肯定有别的解释。弗兰德像是能听见他的话，马上说道：“我真希望能有别的解释，但这就是事实。我是凶手，我就是杀人凶手。”不久，小新又看到托德和罗德。托德问爸爸：“妈妈去哪了？”弗兰德表示：“妈妈有事离开了，她现在跟上帝在一起。”孩子们很高兴，那我能去找她吗？弗兰德表示：“快了。”这可把小新吓坏了。弗兰德还要杀掉托德和罗德。此时，新小妹还在享受孩子们的奉承，一个帅气的男孩子邀请她和自己家人共度周末。虽然他脑子知道他们是因为泳池才巴结他，但新小妹却表示有朋友就不需要脑子了，然后转头就答应了那个男孩的邀约。另一边，马丁也在家弄个泳池，他相信自己很快就能够成为夏日皇帝。这个消息马上进入了混混们的耳朵，他们告诉众人，有传闻说有个更懦弱的小鬼有比这个更好的泳池。闻此，孩子们都纷纷离开了这里。随着人们渐渐离开，泳池水位不断下降，新小妹被困在了池底，脑子嘲讽道：“看看这是谁可怜兮兮的回来了。”小新将他看到可怕景象告知了家人。弗兰德杀害了妻子，辛爸依然没个正经。辛妈向儿子表示不要再散布别人的坏话了。老辛普森就是活生生的例子，现在他身上还浑身是羽毛呢。失去地位后，新小妹待在哥哥身边，他为自己忽视了小新道歉，说他因为人气迷失了自己，还表示他一直都是小新的依靠。小新转过头对他说：“你可以从现在开始补偿我。”他看到弗兰德正要离开，还要新小妹潜进他的房子寻找证据，再拿一些甜点。新小妹拒绝了，说自己是不会私闯民宅的。小新没有强求，只是默默读起了自己写的剧本，还没念叨2句，新小妹就受不了了：“我去。”小新用望远镜注视了妹妹的一举一动。他先打开冰箱，看到上面写着人头，擦掉上面的灰尘，原来是莴苣头。正当小新微微放下心来时，突然看到弗兰德驾车回来了，他十分着急，想让妹妹往回走，但新小妹全然不知，还走上了楼去。紧接着，小新看到弗兰德手里拿着一柄斧头，他忙站起身打算去救妹妹，无奈腿上石膏限制他行动，想着打电话到警局，却听了好半天的语音。挂断电话后，他又开始观察，新小妹正在卧室翻找证据，而弗兰德正拿着斧头一步步向他靠近。不能再等了，小新顾不上腿上石膏，艰难的前进，发誓一定要救回妹妹。虽然他的脚缠上了许多阻碍，但依旧没有阻挡他的决心。那个窥探别人的男人看到小新这副模样，还以为他是来杀自己的，轮椅都吓翻了。随着弗兰德逐渐逼近，新小妹总算看到自己的危险处境。还有在这千钧一发之际，他拉下通往阁楼的楼梯，正让他躲在箱子后面瑟瑟发抖之时，弗兰德也走上了阁楼。他举起斧头，说着：“是时候处理你了。”新小妹吓得失声尖叫，终于赶到小新，也连忙大叫制止他。弗兰德将斧头放在架子上，打开了电灯。他有点蒙圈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小新指着他，怒斥道：“我来阻止你杀我妹妹，就像你谋杀你的妻子那样。”谁知弗兰德一听见谋杀这个词就晕了过去。最终警察来了，莫德也回来了。他告诉众人自己只是去了乡下1周。小新不服气，他说自己听到弗兰德说莫德和上帝在一起。莫德表示确有此事，他去参加基督徒团契。小新还有话说，他看到了弗兰德掩埋尸体。弗兰德十分难过：“你说的对，我是杀人犯。”他说自己浇了太多水，把莫德最爱的无花果弄死了，于是十分惶恐，把尸体埋了，想要在他回来之前买个一模一样的替换。但小新说自己还听见一个女人的尖叫，这倒是有点匪夷所思。不料警察拿出了死掉的无花果之后，弗兰德失声尖叫，原来那个声音是他发出来的。这下小新也不得不承认，整件事情并不他想的那样。虽然辛爸眼下没有看到莫德，不过误会总算是全部都解开了。此时，孩子们正在马甸游泳池里玩耍，即使泳池已经爆满了，马甸还在呼唤更多朋友、更多伙伴。随着最后一个小朋友跳进泳池，他终于不堪重负的爆炸了，所有的孩子都被冲走了，
除了马丁。眼见这里已经没有乐子了，孩子们全都离开了。小胖子甚至还扯走他内裤，最后的最后，只留下他一人，一无所有的对着满眼的废墟。本集致敬了1954年美国电影《后窗》，该片讲述摄影记者杰弗瑞为了消磨时间，监视自己的邻居，并且偷窥他们每天的生活，然后由此识破一起杀妻分尸案的故事。动漫中，小新扮演了杰弗瑞的角色，因为行动不便，开始偷窥邻居们的隐私，而新小妹则是电影中杰弗瑞的女友丽莎，为了寻找证据而潜进邻居的家。与电影结局不同的是，动漫中的一切不过是一场闹剧。再说引起这场闹剧的源头，也就是辛普森家新买的游泳池，他为辛普森兄妹带来人气和朋友，让他们过上众星捧月的生活。虽然只是一个小小的泳池，但在这里无疑有了更加深刻的意象，比如权力，拥有它就意味着拥有了至高无上的地位以及数不尽的鲜花与掌声，但同时它也会麻痹人的大脑，将一个聪明人变成傻子，并在最终依靠权力得来的一切，也终将在失去它的时候一无所有。孩子们都是很喜欢吃糖的，辛普森家3个孩子更是如此，恨不得把糖当饭吃。看到孩子们这么喜欢，辛巴神秘兮兮对他们说，他知道有一个地方比糖果还要甜，那就是糖果贸易展销会，而他刚好就得到2张票。要说他们的来历，就不得不提到可怜的阿普了。每100万块小丑糖中藏有1张票，所以他就去阿普店里把包装全撕了。2个小孩很快就开始争夺票的所有权。不过辛巴并不打算带孩子们，他想带老婆去。这当然并不是因为什么夫妻情深，而是只有辛巴才能最大限度带回糖果。好吧，这个理由确实无法辩驳。2个孩子也觉得这样更划算。在糖果面前，孩子们的动手能力直线上升。辛巴的外套上被缝上了大大小小口袋。就在2孩子还在埋头苦干的时候，门铃声响，是照顾他们的人来了。房门打开了，是个年轻女大学生。虽然小新宁愿是个流浪汉，但新小妹却很喜欢，还认得这个女孩子，因为她曾去过春田小学，做过女性话题演讲。还没等女孩开口说话，辛巴就拉辛巴匆忙离开了。大人们走后，小新又开始羞辱这个女孩，不过他有对付这种小男孩的办法。果然，一卷录像带就操控了小新。有票的人就是不一样。辛巴和辛妈很快就进了展销会现场，抓一把塞嘴里，抓一把塞老婆身上，根本没有时间停留。不过有一些高科技糖果能让他们驻足，比如一颗悬浮在磁场中的糖果，虽然也仅仅是听了介绍就被辛巴吃了。最让辛巴惊叹的还是那个在玻璃罩下的糖果维纳斯，这是由数个橡皮糖工匠精心雕刻而成，那栩栩如生的神态仿佛还冲着辛巴眨眼睛。辛巴沦陷了，忙吩咐他的最强僚机给他打掩护。辛巴本想拒绝，但他的口袋被糖果撑破了，所有人都蹲下身帮他捡。好机会，辛巴一拳突破了玻璃罩，取出了维纳斯。其他的也就罢了，那颗糖是展销会最珍贵的展品，人们自然不肯放过他俩。不过辛巴不愧是破坏之王，直接朝会场扔颗炸弹。孩子们自然是十分高兴，在辛巴身上钻来钻去，最后伴随糖果滑出来。成堆糖果中却始终没有发现维纳斯。搜寻无果之后，辛巴只好先开车送那位女大学生回家。辛巴的无理让他很恼怒，还没有到达目的地，就让辛巴停车。正当那位大学生起身要走时，辛巴突然发现维纳斯在他的屁股上，他自然是想也没想就把他扯了下来。女孩惊恐的回过头，正对上辛巴猥琐的表情，尖叫一声之后迅速的跑开了。辛巴对女孩的异样自然是毫无察觉，只觉得维纳斯格外的香甜。吃了太多糖果的小新和新小妹肚子已经有些难受了，不过他们还是勉强继续吃。就在这时，窗外聚集了很多举牌抗议的人，为首的正是昨天女大学生。她告诉人们辛巴非礼了自己。门外的抗议愈演愈烈，辛巴希望妻子能够相信自己，他很害羞，从来不曾轻薄过女性。辛巴确实站在他这一边，不过现在最重要的是先出面澄清。但是当辛巴说出事实的真相时，他们却觉得那只是他的借口。再加上他真空上阵，直接让人们的愤怒到达了顶点。他们甚至在辛普森家的门外安营扎寨，等他外出的时候就蜂拥而上，从家里一直跟到他工作的地方。都好几天了，抗议活动也没有平息的迹象。辛巴直接把一切的希望都寄托在辛妈的身上，事实却是他早就出面见过那个女孩了，可人家就是不信。他现在除了支持辛巴以外，已经无能为力了。这些话让辛巴陷入了绝望之中，他急需一个人让他脱离苦海。就在这时，电话响了，是一个电视节目的负责人。他听说了辛巴最近的遭遇，表示愿意为他提供帮助。很快，辛巴就接受了电视台的采访，详细描述了当时的情景，甚至还高度还原了自己对维纳斯痴迷的神态，目光呆滞，口水直流。就在辛巴还想说什么的时候，主持人打断了他，表
表示这些已经足够了。全家人都坐在电视机前观看辛巴的访谈。然而，节目的内容并没有朝众人所期待的方向发展，反而将辛巴推入了更加罪恶的深渊。他们通过剪辑等一系列的描黑操作，直接将辛巴塑造成了一个下流的猥亵狂。所用到的最有说服力的证据就是辛巴痴迷的表情，甚至还打出了故事情节均为真实的名号。关掉电视之后，辛巴唯一能想到的解决办法，那就是全家人都去海底生活。只要生活在海底，就没有人能指控他非礼，还有源源不断的海底生物给他当食物。辛巴打断他这些不切实际的幻想，不过目前唯一的办法也只有让时间淡忘一切了。然而这个世界注定不会让他们如愿，直升机和汽车很快就包围了他们的家。这些疯狂的媒体丝毫不给辛巴喘息的机会，就连洗澡的时候都会被偷拍，还恶意的编造谎言来抹黑他。就连从来没有见过辛巴的女人，似乎都与他有着千丝万缕的联系。在综艺节目里，他就是女性的公敌，甚至已经出现了以他为素材拍摄的电影。在其中，他是一个毫无同情心的色情狂，企图猥亵柔弱的少女。几乎每一个电视频道都在播出有关于辛巴的事迹，还有无人机在他们的家门外全电后的记录。在最新一些热心观众投票中，有绝大部分人认为辛巴有罪。面对所有针对他的一切，辛巴情绪十分低落，感觉自己被全世界孤立了。就在这时，有一群人拨开媒体朝辛普森家走来，领头的是老谋子，他嚷嚷着自己是辛巴的朋友，但他们并不是来支持他的，而是过来贩卖他的秘密。看着那些媒体疯狂的出价，辛巴绝望的拉上窗帘，他期望能得到家人温暖的拥抱。愣了1秒之后，大家勉强上去抱住了他。辛巴为他们的犹豫而感到难过，孩子们解释不是不相信他，而是他们不可能不看电视，毕竟他给他们的陪伴比辛巴多得多。等到辛巴上楼了，孩子们还去亲热的抱了抱电视。辛巴蜷缩在卧室的床上，他被这些针对他电视节目逼得只能看调侃过去的笑话了。辛巴带着孩子们走了过来，表示已经想到了一个绝妙的办法帮他平反。辛小妹告诉辛巴，他之所以被媒体妖魔化，是因为他们只在乎娱乐，而不是在乎真相，所以必须要找一个不在乎娱乐的地方伸张正义，那就是公众使用电视。在家人们的帮助下，辛巴开始了关于他真相的演说。他承认自己一生中做过无数的坏事，但从没有非礼过女人。虽然仅有的2个热线电话也与这件事无关，但总算是迈出了揭开真相的第一步。这太让人伤心了，只有甜品才能让辛巴好受些。不过令他想不到的是，一个人的出现给事情带来了转机，那就是红发威利。他的业余爱好是摄影，而辛巴事件的真相恰好被他拍到了。他从女孩的屁股上扯下维纳斯，以及最后吃掉，一切都清晰可见，真相大白了。辛巴开始觉得，如果所有人都喜欢偷拍，那么没有法官也能够主持正义了。当女孩看到了事情的真相后，她也无话可说，立刻承认了自己的错误。就连最开始抹黑辛巴的电视节目也开始承认自己的错误，并对以前所有造谣的事做了统一的澄清。当然，辛巴也包括其中。然而，在下一期的预告中，红发威利成了节目的主角，并且说他会不经意间偷拍你的录像，是一个流氓偷窥者。看着电视上威利的头像，辛巴觉得这个人真是太恶心了，全然忘记了他曾是自己的恩人。辛妈都看不下去了，告诉辛巴应该学到一个教训，那就是看到的未必都是真的。然而辛巴却表示自己什么都没有学到，因为他对电视痴迷可比孩子们强太多了。在这个终于平缓的时代，人们无处宣泄的正义感继续在胸腔里像着了火似的失控着，随时扎进别人的脊梁骨里。而且每天都能接触到的网络与媒体，就是当下最主要的消遣手段之一。尼尔·波兹曼曾在他著作《娱乐至死》中尽情论述电视对公众的影响。本集中的辛巴的经历可算是一个活生生的例子。在把新闻当作娱乐的时代，没有人会在意事情的真相，唯一让他们感兴趣的就是站在道德制高点上奋力地谴责别人，仿佛加入了一场讨伐猥亵狂的狂欢，就能够把自己归入正义的一方，从而找到生活的积极意义。然而对电视信仰深信不疑的人们不会知道，自己已然成了无良媒体的傀儡，而这些掌握真正话语权的背后势力，才是将人们推向娱乐至死的根本力量。当所有关于公共领域的内容都以娱乐的形式出现，人类就只能被动成为他的附庸，直至娱乐至死。在如今这个机不离手的时代，这样的话题无疑是带给了我们更多的思考。我们大多数人每天都会从手机上接收各种零碎化的信息，常常未知全貌就轻易为事情下了定论，殊不知我们所兴奋的一切不过是出于别人的诱导，而不是基于整个事件的真相。可怕的是，在如今这个信息大爆炸的时代，人们仅仅明白自己被愚弄，似乎并不能改变现实。就像是亲身经历过的辛巴，最终依然会相信电视上所说的一切。若是不想被时代浪潮所吞噬，也许波兹曼的话能够给予我们启发，回归严谨，警惕娱乐。
光是喝酒已经满足不了酒鬼们了，为增添酒吧的情趣，他们各显神通，搞了不少恶作剧，比如在老谋子酒吧的收银台里放蛇，用打火机烧他沾满酒精的衣服。看到整蛊老谋子这么有趣，辛巴也有样学样，他将糖罐的盖子拧松，递给了老谋子。果不其然，稍微倾斜，糖就全洒了。辛巴还以为自己有多幽默呢，却不料已经成为了酒鬼们的公敌。之前那些恶作剧都无伤大雅，可他做的实在是太过分了，大家一致决定将他赶出酒吧。即使辛巴说这里像他第二个家也没有用，老谋子说他需要反思一下刚才的过分举动。为了表明态度坚决，他还取下辛巴的漫画，仍然他最喜欢的唱片，最后就将他这个人丢了出去。辛巴自我安慰道：“没有他们，我照样过得很好。”谁知没过多久就啪啪打脸了，整个人的颓废瘫在沙发上一动不动。辛巴让他把这里当做酒吧，还可以一直和家人待在一起，但辛巴却说我用这种方法自我欺骗。小妹觉得爸爸过于伤感了，不是有句话说的很好吗？塞翁失马，焉知非福。这么一说，辛巴确实好受多了，开始觉得自己以前在老谋子酒吧浪费了太多时间，所以现在要找个新的酒吧享受。要过了钱包，辛巴兴冲冲地跑出了家门，最先找到的是一个高档场所，这里的人都西装革履，还有美妙的钢琴演奏。但他还没有进去消费，就被门口招待给拦住了，希望辛巴能够低调的远远的离开这里。第二个酒吧在地下，这里的氛围看起来还算温馨，客人们似乎也比较友善。然而还没有坐下多久，就遇见了酒鬼闹事。他想让酒保再添些酒，但遭到了拒绝，因为他每次喝醉都是让按摩师背回去的。现在他罢工了，谁知这人的脾气一点就炸，直接敲碎了酒瓶子，就嚷着要杀人。辛巴什么时候见过这种场面？脚下生风，马上离开这个是非之地。其实那酒鬼也不会真的闹事。辛巴走后，他要和拦他哥们儿成了兄弟了。为了喝酒，辛巴也是不挑地方，女童酒吧都成了他选择的对象。看着自己周围全是女孩子，他发现有些不对劲了。不过不是发现自己不该出现在这里，而发现这个酒吧竟然没有安全出口。此时老谋子酒吧来位客人，看样那样子就是辛巴，只是穿了身西装，剃了两撇胡子。老谋子也不是傻的，直接让他出去。听到对方叫自己侯默，这货还在那装呢，谁叫侯默？我叫无名氏。然后就被大家打了一顿，给扔了出去。不过没想到啊，他真不是辛巴，因为真的辛巴正从他旁边经过呢。他也好奇，这人和自己长得一模一样。最后他来到了小黑屋酒吧，这是镇上最后一个酒吧了。如果这里还是不能收留他，就只能考虑戒酒了。刚走进酒吧，辛巴就看见几个身穿制服、烂醉如泥的人。原来这是专为飞行员的酒吧，反正也没人知道。辛巴就撒谎自己也是飞行员，还说制服被存在了一个安全的小隔间里。没想到还真有这么回事，酒吧里确实存了一套飞行员制服。好不容易可以坐下来喝杯酒了，突然有人闯进来，说需要飞行员。其他人得知要去的地方风很大，都拒绝了。这人就瞧上了唯一还站着辛巴。虽然他承认自己就假扮飞行员来喝酒的，但这人根本就不相信，觉得辛巴是在开玩笑，不由分说就这样推进了驾驶室，关上舱门。既然出不去，辛巴也只得认命。虽然在副驾驶提醒下他没按保险的按钮，但他直接收了飞机的轮子，降落在了原地。负责人找到了辛巴，希望他不要将这个笑掉大牙的事宣扬出去。为了不让他对此缄口不言，他还提供了免费机票，让辛巴可以带家人去全国任何地方，包括阿拉斯加和夏威夷。就是这样，全家人得到一个旅行的机会。明明是一个好消息，辛巴却很是不安。他觉得现在正处于家务的繁忙期，辛巴安慰妻子，旅行回来再收拾也是一样的。可辛巴还是不松口，觉得就这样上飞机总是不放心。见他这样，辛巴直接说了一堆排比句央求妻子，说自己想在不同的时区看电视，想要逛陌生的商场，想要玩玩具模型，想要生活。辛巴也是被缠得没办法了，所以一家人还是上了飞机。相比于辛巴的怡然自得，辛巴却震惊未做。他想起自己忘记清洗布框，又害怕房子起火，不管怎么说就是难以心安。这时空姐声音在机舱内响起，因为还剩2个头等舱的座位，所以最先到达他那里的就可以免费乘坐。这群大人还是没有跑过2孩子，却没俩利用身体的优势最先抵达空姐的面前。这里的服务就是不一样，手一伸就有牛奶，前方小桌板打开就能烧烤，生活别提有多惬意了。对比孩子们的享受，辛巴却是愈加焦虑。打开安全带未果后，他说事情真相，其实他一直都很害怕坐飞机。说出来之后，辛巴彻底陷入了癫狂状态，嘴里不断嚷嚷着我要下飞机。解开安全带之后，直接放飞了自我，在机舱内到处乱窜，让我下去，让我下去。最后如他所愿，全都被请了下去。看着远去的飞机，辛巴安慰他，没事，我们不需要旅行的。在家收拾东西的时候，小新总觉得他们忘记了什么，可不嘛，老辛普森还在飞机上呢。小妹询问妈妈有没有感觉好一点，确实好些了，但他还是不想谈论这个话题。辛巴知道妻子的病是飞行恐惧症，每人都有害怕的东西，比如辛巴的就是袜子木偶。辛巴的确不想再谈论这个，转身就回了厨房。辛巴显然也认可这种逃避的解决方法，觉得只要将其放在内心深处就可以了。小妹却不赞同，若是不让这种情绪宣泄出去，他就会转移到其他地方造成失控。他是对的。话音刚落，辛巴就抱着一猫一狗说要举行婚礼，接下来就是他一系列的匪夷所思的行为。游牧停歇在厨房准备大餐，还嚷嚷着什么法官、刽子手和陪审团。小妹很确定妈妈的精神出了问题，但辛巴却不这么觉得，只要妻子还在唠叨，他觉得一切正常。终于有一天，他也无法自欺欺人了。凌晨3点，辛巴在房顶上窃起了砖块，他开始拒绝和人交谈，觉得这样会破坏自己敏捷状态。辛小妹觉得妈妈需要去治疗一下了，但辛巴和辛妈都不同意。辛妈是因为觉得治疗费太贵，而辛巴则是认为会破坏自己的家庭。但这样
下去总归不是办法。辛巴打电话到心理理疗电台，没想到这主播毫无责任心，直接说你会死得非常非常惨。很显然，这样的治疗方式没有半点作用。辛巴又给妻子找了些航空旅行的电影，希望看了这些能够让他平静下来。没想到他选的那些封面上就印着飞机坠毁的图片。最后，辛巴选择了《活着》这部电影。在影片的结尾，主人公说：“飞机毁掉又怎样？只要我们还活着，再递给我一块副驾驶肉，很好。”现在辛巴状态更糟糕了，终于到了不得不去看心理医生的地步了。将妻子带进心理咨询中心，辛巴还是很不高兴，觉得这都是女儿的诡计。在他眼里，心理医生就是破坏家庭的人。我为了妈妈的健康，面对爸爸的挑衅，辛小妹并没有半分让步。好不容易见到心理医生，辛巴又开始整幺蛾子，这对于辛妈来说已经是家常便饭了。她向医生解释道，她只是害怕因为她的问题而受到责备。那么很显然，丈夫就是第一个关键问题了。接着是辛妈的单独治疗，医生说会深入到她的潜意识，去追溯她害怕坐飞机的根源。辛巴可以说是非常紧张他们的谈话了，不惜假扮成清洁工，要前来偷听。好在正牌清洁工来了，才没有影响辛妈的治疗。辛巴既害怕妻子谈论自己，又想让她谈到自己。得知第一次会面，辛妈并没有开口说话，辛巴抓住句子的主语就大肆嘲弄了一番。接着就是第二次会面，医生让她回忆一下童年糟糕经历。听完医生的话，辛巴记起了上学第一天，姐妹们告诉她火钻会在她头上钻个大洞，而且不安的情绪，她走上了校车。谁知这里的小孩更坏，旁边的女孩见她喜欢猴子乐队，就说他们既不会自己写歌，也不会弹乐器。虽然她说的的确是事实，医生听了她的话，顿时激动了。他们本来就和音乐无关，而在表达叛乱、政治、社会变动。听到这话，辛巴露出了微笑，或许她的病正在开始好转。后来的治疗里，辛巴不再那么拘束，她讲起了自己一直在做同一个梦境中，她是在宇宙中迷失的母亲。每天她都会给史密斯先生准备餐点，一个头顶海星头机器人会告诉她，史密斯先生拒绝做太空家务。这时史密斯就会说自己后背受过伤。就在一切快要到达失控的边缘时，飞船也被开走了，他只能无助的呐喊：“爸爸，等等，请不要离开。”心理医生发现最后一句话就是突破口。虽然辛巴拒绝谈论到自己的父亲，但医生可不会放过任何治疗的机会。就从工作谈起，他问辛巴他爸爸的工作。辛巴认命躺回了治疗床。他说爸爸是一个飞行员，当时还是个小姑娘，和妈妈一起送爸爸离开。妈妈说爸爸要走的原因是因为他是飞行员，要在世界各地到处飞行。辛巴太想看爸爸飞了，于是趁着舱门没关，他爬上了飞机。然而他并没有看到开飞机的爸爸，而是看到了一个系着围裙买小饼干的爸爸。这段不好的回忆让辛巴十分难过，他现在仍然不能接受爸爸是空姐。医生安慰道，这没有什么羞耻的，就是因为他们之前的努力，现在男性乘务员才会变得如此普及。那不是可以把他当做美国航空史上的英雄？哦，那是你想太多了。这时辛巴又想到了一些事。当他还是个婴儿的时候，外婆给他喂饭，可能是眼睛不好的缘故，他一边说着飞机来了，一边就在他脸上乱戳。还有他玩飞机模型的时候，螺旋桨转着转着就燃了起来。然后就有一次在玉米地里，一架飞机朝着地面不停扫射。很显然这些都是他害怕飞机的原因。这次的谈论让辛巴觉得好受多了。感谢了医生之后，他又打算起身离开。然后医生握住他的手，表示治疗才刚刚开始，因为还有更严重的原因关于她的丈夫。可惜被辛巴听到了，治疗没能继续下去。辛妈基本痊愈之后，全家人又坐上了飞机。这次辛妈倒是没出问题了，但是飞机出问题了，开进了水里去。果然战胜恐惧的最好办法就是面对恐惧。很多问题我们不去解决，可能永远都迈不过心里的那道坎。每个人的生命中总有些害怕的事情，有人怕黑，有人怕鬼，还有人是社交恐惧症。但其实最深的恐惧往往都来源于我们自己。有些时候是不去面对，恐惧会被无限放大，直至吞噬自己。话虽说如此，其他人的作用也同样重要。有人曾说，幸运的人一生都在被童年所治愈，不幸的人一辈子都在治愈童年。若能对别人怀有更多的善意，或许这世上就不会有那么多的恐惧。清晨阳光照在春田小学上，校长又是第一个走进学校的人，深吸一口气，享受早晨学校走廊。等等，这味道怎么这么冲？校长马上就去寻找臭味的源头，原来是实验鼠被水瓶砸死了。校长拿着盒子找到红发威利，要求他将沙鼠埋掉，清洁教室空气。接到任务后，威利就近挖起坑来，还没挖多久，地下就冒出了黑水。威利盯着铲子看了好一会儿，妈妈咪呀，这是个啥？紧接着地裂开了，黑水从地下喷涌而出。不仅是威利挖坑的这一处，小新上课的教室、新小妹上课的教室都相继喷出了黑水。此时秃头站召开会议，散会前最后一件需要处理的事，就是将他手里关于盈利项目的信件送到 PPP 的手中。这涉及到秃头的切身利益，他要求必须完完整整、准确无误的送达。交代完毕，秃头将信件交给了旁边的人。这份信件在核电厂内层层传递之后，来到了辛巴的面前。他一看信封上的名字，就急匆匆地赶到了秃头的办公室。秃头一看，把自己给气坏了，自己寄出的信件又回到了自己手中。他当即就骂辛巴是个大傻瓜，还问秘书眼前这个蠢蛋是谁。辛巴有些委屈，不是因为送错信件被骂，而是因为在这里工作了10年，老板都不知道他的名字。想到这里，辛巴当即决定改变这个现状，于是他大声喊出：“我是侯莫辛普森。”但秃头毫不在意，他只想有个办法能让笨蛋都消失。校长看着黑水被穿透的层层地板，这是什么玩意儿？有这么强的破
怀里。他没有想好应对的措施，小尖就来了。万幸的是，勘测员的出现拯救了他。勘测员告诉他们，这里喷出了石油，他们正在泉州最富裕的小学上。这下可是皆大欢喜了。春田小学喷出石油的消息很快就上了报纸，得知这是一家拥有石油的非营利组织，秃头恨得牙痒痒，他绝不允许此事发生。他这一生气，秘书就遭了殃，本来就已经累成狗了，还被加了20英里。骑完之后，两人一同走上了电梯。刚好此时里面正是核电厂几位员工，秃头分别跟他们打了招呼。然而对于辛巴，他依旧是没能说出名字。等到秃头下了电梯，朋友们纷纷安慰他，没事的，他经常弄错别人的名字。坐镇泉州最富有的小学，校长决定好好想想怎么样利用这笔巨款。校监建议，也许能给每位同学一笔足够的奖学金。话音刚落，两人就笑得上气不接下气，仿佛这是全世界最好笑的笑话。不过校长觉得还是应该让大家表达看法。首先是红发威力，作为学校的员工，他最想要的就是一辆够门的铲车，还想要将地毯换成全新的。这项提案通过了。接着就是食堂阿姨，她希望食堂能够多添些人手，这项也通过了。然后就是新小妹，她希望能够在音乐课上学习爵士，为此她甚至已经成功劝说铁托普恩特来当老师，看来没有什么顾虑了。提案通过，接下来几项也都顺利通过。有钱之后盖起章来都是非常豪横啊。最后一个到访的是秃头，他表示希望校长能够将所有的石油都用来支持当地的能源需求。虽然他极力想要伪装成学校的学生，但校长又不是傻的，他早就认出秃头。他当即表示不会让一个104岁糟老头损害春田小学利益。眼见自己被发现了，秃头也就不装了，他摊牌了，他就是想要垄断。校长也不是吃素的，他直接表示了秃头垄断论的可悲，态度强硬的说，学校石油是不会卖的，尤其是不会卖给秃头这样的黑心无良商人。秃头见软的不行，就打算来硬的。不过他那软趴趴的手臂连小拳拳都比不上，他请来的援兵秘书也不咋地，拿着订书机就来攻击校长。校长一句请不要浪费，就让他们乖乖的了。校长除了没有同意秃头提议，小新的提案也被排除在外，主要是他想让已死之人死而复生，他是不会管现不现实的。总之现在情绪很低落，同样心情低落的还有辛巴，他真不知道工作还有什么意思，问这么久了，老板连自己的名字都记不住。这时辛巴给他出了个主意，那就是送一盒有自己照片的糖果，因为他爸爸就是这样让他妈妈永远记住自己的。秃头并没有放弃打石油的主意，相反，他在学校的不远处搞了个建筑公司。秘书希望秃头能够再斟酌一下，毕竟这不是他在商业的竞争对手，这只是所学校，大家不会容许他这样的行为。秃头很不高兴，这对他来说不过是从小孩手里抢走糖果。此时他正好看见了吃糖的小孩，当即打算就去抢。秘书慌忙叫住了他，桌上就有一盒，为什么不吃完了再去呢？说着两个人就吃了起来，吃掉几块，一张合照显露了出来。首先出场小有心，秃头认得他记得有关于自己和这个小宝贝之间发生的一切。接着出场是辛普森家的狗狗，他也记得，然后是小新，曾是他的继承人。直到最后两都撑得不行，最后一块挡住了刚好是辛爸的脸。秃头一阵恶心，突然没了食欲，就让秘书扔了，然后又让他寄谢卡给辛妈、小新、小有心和辛小妹。没错，这一次有完美的避开了辛爸。终于到了万众期待的石油日，校长宣布现在首次按动油泵按钮，辛小妹作为全校最优秀学生，这光荣的任务就交给了她。然而启动按钮之后，就发射了一滴石油。勘测员匆匆跑出来，告诉大家没有压力，应该是有人偷采了石油。可不是嘛，石油从秃头建筑公司喷了出来，这还让小新和狗子遭了无妄之灾。被石油从树屋冲到地上后，小新整个人都懵了，摇摇晃晃的像个僵尸一样。在小新和辛妈的注视下，他又走2步，终是扛不住倒下了。小新缓过劲来之后好些了，但是狗子和木板被压断了腿，之后的几个月里只能以车代步。小新看着西安的小狗成了这副模样，他发誓自己一定会找出罪魁祸首。此时学校也召开了紧急会议，校长对大家说，没有法律支持他们对抗秃头，因为石油属于任何一个最先开采的人。威力询问以前通过的提案怎么办，那还能怎么办？当然是都泡汤了。不仅如此，为了支付调试和拆除开采设备的费用，还必须要取消不必要的项目，首先就是音乐，其次就是维修费用。得知不但没有铲车，还要削减费用，威力震怒了，说自己要杀了秃头和秘书。说着他要朝着门外冲了出去。辛小妹接到了恩普特被裁减的电话，同样十分生气，也想要好好惩罚一下秃头。辛小妹对爸爸为秃头工作很不满，不过辛爸却觉得秃头接了张感谢卡也不算完全一无是处。辛小妹接过卡片一看，上面根本就没有辛爸的名字，这下辛爸也愤怒了。朗布的酒吧就建在建筑公司的旁边，这里现在臭得连巴尼都待不下去了，半点酒香都闻不到，反而头晕
想吐。老谋子表示，如果谁能受了这味道，这啤酒就免费请他喝。可惜他想大方一回也没有机会了。空气质量检测员推门而进，表示只要秃头还在开采石油，这酒吧就必须关闭，唯一的营生被迫停业，唯一的乐趣被剥夺。老谋子巴尼都拿起了枪。此时养老院也不太平，不间断开采让地下坍塌，导致直接结果就是养老院毁了，春田镇一片狼藉。秃头却还只顾着数自己赚的黑心钱。秘书觉得老板这次做得太过分了，但秃头贪欲还没有满足，他觉得太阳还在无偿为人类提供能量，所以他想要遮住这颗太阳，让春田镇人们在白天也需要使用他的能源。秘书当即对他计划表示了反对，告诉秃头这是非常残忍的。然而他又怎能听进别人的意见？在他看来，秘书就应该永远奉承自己。争执无果后，秃头将秘书辞退了。自从得知秃头仍旧没有记住自己的名字，辛巴就有些疯魔了。开车上班的路上，身旁偏偏出现秃头说过的话：那个笨蛋是谁？谁老在浪费时间？谁总是哭哭啼啼的？渐渐的，他的话充斥了车内的全部空间。开进场后，辛巴拿出了工具，悄悄地潜进了秃头的私人领地。他刚喷完自己的名字，秃头又进来了。紧接着，他就冒出了一句：你到底是谁？辛巴直接被气疯了，揪住秃头的领子就不停地重复自己的名字。不过直到保安将辛巴拖走，秃头也不知道这疯子到底在说什么。养老院被毁后，老辛普森就住回了家里。小辛帮爷爷收拾东西的时候，无意间发现了一把枪，他刚拿起就被冲过来的辛妈收走了。在辛妈的眼里，这可是个危险品，他马上决定将它埋在院子里。由于秃头疯狂遮挡太阳计划，市长对全镇人民召开了紧急会议。他表示自己有一封写给秃头的信件，需要一位勇士将它交给秃头。得知台下很多人都带着枪后，市长表示会让大家畅所欲言。秘书首先站起来，他曾将秃头当成最好的朋友，但他被解雇了，现在他就像个酒鬼一样浑浑噩噩的度日。解释红发威力，他恨秃头害自己丢掉了学校的工作。老辛普森控告他让自己失去了房子，老谋子说自己失去了酒吧，巴尼说自己失去了老谋子的酒吧，辛小妹说他让学校没了音乐，小新控诉他弄残自己的狗子。众人正说得起劲，谁知此时秃头竟然推开了大门，他的脸上不见丝毫的羞愧，反而言语挑衅。小新冲上去就是打算跟他决斗，不料秃头身上也带着一把枪，人们愤怒地围了上来，纷纷谴责秃头的罪行，但却没有人真正上前阻止他们。其实他这次过来只是为了通知人们一件事，那就是他要遮挡太阳了。秃头启动了开关，春田镇立刻暗了下来。在人们的恐惧和难以置信中，秃头大笑着猖狂地离开了。秃头走后，会议也开不下去了，于是到场人都纷纷离开了。也许是天太黑了，辛妈将小新放在车上后，才发现家里其他人都不见了。辛妈不知道的是，在家里的院落，他埋下那把枪被人挖了出来，不见了踪影。秃头如今终于得偿所愿，正打算找个地方庆祝一下，不料这时似乎碰到了一个熟人。是你？你怎么这么高兴？我看到了，你最好把枪放下，把你的手拿开。紧接着是一声巨大的枪响，然后就是在外寻找家人的辛妈，就看到了捂住胸口摇摇晃晃的秃头。最终他体力不支，倒在了日晷上。看这架势，大家都知道秃头中枪了，人们纷纷走过来围在他的身边。辛妈觉得他们不会找到凶手，因为镇上每个人都有嫌疑。此言一出，人人都眼波流转，各怀鬼胎。但这是命案，警长必须找出凶手。那么谁才是真正的凶手呢？小新正在家里看电视，现在播报是新闻，他看得不禁有些犯困。这时辛妈气冲冲地走过来，谁砸我的花瓶？接着是辛小妹，谁把我的试卷撕得粉碎？最后是辛爸，谁在我动手之前就把垃圾撒满了弗兰德的整个院子？小新有些无奈，这种毫无创意的破坏根本不是我的风格，但他们依然对他怒目而视。不是你还能是谁？似乎没人看见猫狗在家里作妖，还是狗子过来扒烂辛巴的衣服，他们才得知真相。今天狗子异常兴奋，小新辛小妹饶有兴趣陪他玩球，整整一天，两孩子都累瘫了，狗子却还乐此不疲。最后他俩都睡着了，他还自己推着球玩。不仅如此，他还凭一己之力将全家人的东西分了个底朝天，最后还拖着有线电视电缆冲了出去。有好几家街坊邻居都深受其害，一家人将狗子带进了宠物店，得知这只狗有些疯狂不听话，老板没有提出切实可行的办法，也没有开药，而通过人犬思维融合法忽悠他们在店里买下了许多东西，大家都很高兴，看来问题解决了。不料此时狗子跳车窗逃跑了，小新看到他往猎狗赛道方向跑去了，那是以前他们捡到他的地方。一家人来到这里寻找狗子的踪迹，辛巴到了博望买票赌狗，他很高兴告诉妻子，我买了8号，一定不会输，你看狗子的名字，它最快。我觉得这并不能说明什么。谁知比赛开始，居然真的这只狗一马当先，后面跟着万年老二和我是第3，看来名字已经决定了一切。此时他们家狗子也冲进了赛道，他一路披荆
经斩击，很快就跑到了第2名的位置。紧接着，他又朝着8号冲了过去，然后骑在那条狗的身上。兄妹俩看着眼前这一切，觉得很奇怪。辛小妹询问：“咱们的狗子把那只狗怎么了？”小新回答道：“他应该是想越过它，但没有成功。加油，宝贝，你能做到的！”眼前景象加上小新的吼叫，夏新妈连忙捂住了2孩子的眼睛。此时广播通知到比赛结束。新妈看着2只狗子，他们也许恋爱了。辛爸有些替自家狗子不值，他错过了沾花惹草机会。辛小妹希望能够留下狗子的女朋友，但她不是我们的狗，她现在是了。狗主人将狗链交给了辛爸，表示他们一旦坠入爱河，就失去了斗志。于是2只狗子又正式注入了辛普森家。恋爱中的狗子总是异常甜蜜，他们一起穿过大街小巷，得到来自许多陌生的馈赠。回到家后，他们显得格外安静，就连小新让狗子陪自己玩都不理。此时，小新突然发现从狗子女朋友肚子里爬出了一只小狗，辛巴十分激动，天哪，他生孩子了！全家人都围在2狗子身边。刚开始，他们还以为就只有几只，纷纷抓起狗崽子去安家，谁知抱走了好几轮，这狗还在生，到最后连辛巴的头发里都窝藏了好几只，大家就干脆在这里等待生产结束。结果出来了，总共有25只。这群小狗出生让小新格外兴奋，现在看谁还敢欺负我！转身就冲出房间，对远处的混混说：“嘿，笨蛋，你有一张笨蛋臭脸！”闻此，混混马上放下眼镜仔，冲到了小新面前，等的就是现在。小新忙说：“兄弟们上！”谁知这群小狗连站都站不稳，更别说替他出头了。所以最终他还是没能逃过一顿打。看着这群小狗进食，辛巴觉得十分可爱。辛巴表示同意。等了这么多年，终于有幸组成了一个完美的家庭。孩子们对他说法颇为不满，一群小狗和一家人的相处可能会比较和谐，但在猫咪的眼里就不是那么回事了。小狗不在电视上是可爱，换成猫咪就是死猫，给我滚开！小狗的出现并非全是好事。一天，小新刚好穿袜子，就被前的小狗们咬成了碎片，就连放在抽屉里的也被他们扯得稀烂。辛妈为女儿戴上了沙跳蚤项圈，辛爸也是这群小狗的受害者，刚拿出来的零食就被小狗给叼走了，好半天一口都没有吃到。不仅如此，整个房间恶臭极了。终于在吃饭的时候，辛妈遗憾地向孩子们表示，虽然我们深爱着这群狗狗，但他们现在已经成了一个麻烦。小新深表同意，他被吃掉了袜子，不得不穿着妹妹的袜子去学校。那你为什么还穿着裙裤啊？我得让衣服配套啊！辛爸告诉孩子们，妈妈和我打算将小狗送走，兄妹俩坚决反对。于是辛爸临阵倒戈，主要是妈妈的想法。辛小妹生气地问：“这是我们家做的事吗？一旦有人惹了麻烦，我们就抛弃他们。”遥想现在待在养老院的老辛普森，这可不就是辛普森家的处世之道吗？不过辛妈还是被说动了，决定再给小狗一次机会，只要他们不再犯错，就可以留下。再说另一件事，辛妈晚上要举办一场非常重要的聚会，来者有牧师、辛巴以前部队的陆军中士，还有国家税务局的地区主管。聚会进行得很顺利，牧师表示一切都很完美，陆军中士也很满意，表示会忘记辛巴曾在部队犯下错误。地区主管表示会一直记得这个美好的夜晚。他们3人同时起立向辛普森家敬酒，谁知此时伙计竟然从桌子上走起路来。等他们列成2半，众人才发现里面有2只小狗。刚才赞不绝口的3人，现在纷纷感觉胃里一阵恶心，慌忙逃离了辛普森家。临走时，还一人放了一句狠话：这群小狗终归还是要被送走了。前来领养的人倒是络绎不绝，弗兰德需要一直来管理羊群，校长觉得可以和他做个伴，老辛普森也想要一只新的宠物。没成想，他们刚要走，箱子里面小狗就叫了起来，看样子他们不愿意被分开。可是又有谁愿意包容和关心25只小狗呢？这时秃头说话了，他觉得这群小狗会很喜欢在他的土地上蹦跶。小狗们似乎也有些亲近秃头，但辛小妹不愿意，她悄然提醒母亲不要将狗狗给他，他会对他们很刻薄的。辛妈也同意，毕竟秃头邪恶的表情不能令人信服。于是辛巴只得表示自己不能将小狗给他，还询问自己是否被解雇了。今天秃头格外的善解人意，当然没有，你的东西自然你可以随意处置。说完就带秘书走了。其实他们并没有走远，趁着辛普森家离开，他直接将狗狗们装进麻袋带走了。因为狗狗们失踪，辛普森家报了案，但警官也只是在家里找了找就完事儿了。兄妹俩一人拉出一只狗，想狗狗的父母去找他们的孩子，不料此时刚好到了开饭时间，2只狗又将兄妹俩拉了回去。警长很遗憾地告诉他们，自己应该是找不到小狗狗了，不过秃头买了25只，也许能卖给他们1只。兄妹俩对视了一眼，答案呼之欲出。他们悄悄来到秃头的别墅，还在楼下就已经听到了小狗的叫声。他们攀爬到窗户边往里面一看，秃头正在给每只小狗洗澡呢，看他样子完全不像是有什么恶意。此时有一只小狗兴奋地站了起来，秃头见此高兴坏了，他说自己从未见过这么可爱的事情，还让秘书猜自己想起了谁，接连猜了几个，秃头都说不对，不过最终他还是猜到了罗里卡尔霍恩。秃头抱起这只特别的小狗，我选中你了，你就众狗之心。看到眼前发生的一切，辛小妹表示也许我们误会秃头了，
说着，他们又移动到另一个房间外。秘书询问秃头：“你确定要这么做吗？你的衣柜都塞满了。”“是的，但还不够满。”说着，他就开始唱了起来。有人喜欢运动，有人嗜好美食，我唯一的追求就是着装体面。说着，他打开了衣帽间，展示了里面所有用动物皮毛制成的服装。他之所以想得到那些小狗，也是在为自己的新衣服做准备。新小妹十分震惊，他们将狗狗们做成小礼服。此时，秃头让秘书准备行动了，当然，他手里这只小狗除外。见二人离开，兄妹俩翻窗进了房子，门外就是秃头和秘书。这条路显然走不通。小新想到窗户，宝奇直接打算往外扔，新小妹及时将他拦住了，因为狗狗并不会四肢着地。此时，门把手正在转动，看样子他们就要进来了。但唯一行得通的洗衣槽，狗狗们又不肯跳。而新小妹想到扔进小新的袜子才解决了问题，顺着管道，他们很快就滑到了洗衣房。但没想到秃头和秘书更快，他们已经在这里等着兄妹俩了。他没工夫和小朋友们闲扯，现在他要将狗狗领回去了。新小妹冲上来：“这是我们的，是被你偷走的。”秃头嚣张将电话递给他：“那你打呀，看谁理你。”不料新小妹刚拨出911，就被秃头夺了回去。趁他得意洋洋之余，小新冲出来夺走他手里的小狗，放在了狗群中。这样秃头就不知道哪只是选出来的了。没成想，那只狗在秃头声音中竟然又重新站了起来。就在秃头打算抱起它时，小英将袜子移动到了狗狗们的上方，然后所有的狗狗都站了起来。这下秃头是怎么样都分不清了，于是掏出手枪，决定将他们都杀了。但他们太可爱了，秃头有些下不了手。随即他又将枪口对准了兄妹俩，杀不了小狗，可以杀了他们。不料他们会令他想到罗里卡尔霍恩，于是他最终打消要杀死谁的念头。新小妹告诉他，追求时尚、杀害无辜动物的想法是愚蠢的。秃头一下子跪倒在地：“我知道，我发誓以后再也不会穿任何用动物皮毛制成的衣服了。”不过马上他又小声地说：“但还是可以玩些有意思的小把戏。”这个有意思的小把戏就是赛狗，他的25只小狗都获得了世界冠军，他们为自己赢得了超过1000万美金。主持人表示，那个送小狗的人现在一定后悔的捶胸顿足，实际上比这还要严重一些。此时辛巴正在地下室上吊呢。其实并没有，他只是吊在房梁上拍灯泡，这是现在辛巴觉得唯一令他兴奋的游戏了。但他打得太猛了，最后直接一击爆头。本集动漫致敬了迪士尼电影《101种狗》，该片讲述了朋克和白佩蒂在众多热心动物的帮助下，从库伊拉的魔掌中救出了99只遭难的斑点狗的故事。在动漫中，视角由狗变成了小孩，由辛普森兄妹去拯救自己的小狗，在原有的趣味性上还增加令人反思的意味。秃头为了满足私欲而不惜行窃，有的动物天生就是为人类服务，而有的动物天生就是人类的朋友，或是大自然中不可或缺的部分。不要为了满足自己畸形的外观需求，给世间的其他生灵造成不可扭转的伤害。小新正在家里看电视，现在播报是新闻，他看得不禁有些犯困。这时辛巴气冲冲地走过来：“谁砸我的花瓶？”接着是新小妹：“谁把我的试卷撕得粉碎？”最后是辛巴：“谁在我动手之前就把垃圾撒满了弗兰德的整个院子？”小新有些无奈，这种毫无创意的破坏根本不是我的风格，但他们依然对他怒目而视。不是你还能是谁？似乎没人看见猫狗在家里作妖，还是狗子过来扒烂辛巴的衣服，他们才得知真相。今天狗子异常兴奋，小新新小妹饶有兴趣陪他玩球，整整1天，两孩子都累瘫了，狗子却还乐此不疲。最后他俩都睡着了，他还自己推着球玩。不仅如此，他还凭一己之力将全家人的东西分了个底朝天，最后还拖着有线电视电缆冲了出去。有好几家街坊邻居都深受其害。一家人将狗子带进了宠物店，得知这只狗有些疯狂不听话，老板没有提出切实可行的办法，也没有开药，而通过人犬思维融合法忽悠他们在店里买下了许多东西。大家都很高兴，看来问题解决了。不料此时狗子跳车窗逃跑了，小新看到他往猎狗赛道方向跑去了，那是以前他们捡到他的地方。一家人来到这里寻找狗子的踪迹。辛巴到了博望买票赌狗，他很高兴告诉妻子：“我买的8号一定不会输，你看狗子的名字，它最快。”我觉得这并不能说明什么。谁知比赛开始，居然真的这只狗一马当先，后面跟着万年老2和我是第3，看来名字已经决定了一切。此时他们家狗子也冲进了赛道，他一路披荆斩棘，很快就跑到了第2名的位置。紧接着他又朝着8号冲了过去，然后骑在那条狗的身上。兄妹俩看着眼前这一切，觉得很奇怪。新小妹询问：“咱们的狗子把那只狗怎么了？”小新回答道：“他应该是想越过它，但没有成功。加油，宝贝，你能做到的！”眼前景象加上小新的吼叫，下辛巴
连忙捂住了两孩子的眼睛。此时广播通知到比赛结束，辛巴看两只狗子，他们也许恋爱了。辛巴有些替自家狗子不值，他错过了沾花惹草机会。辛小妹希望能够留下狗子的女朋友，但她不是我们的狗，她现在是了。狗主人将狗链交给了辛巴，表示他们一旦坠入爱河，就失去了斗志。于是两只狗子又正式注入了辛普森家。恋爱中的狗子总是异常甜蜜，他们一起穿过大街小巷，得到来自许多陌生的馈赠。回到家后，他们显得格外安静，就连小新让狗子陪自己玩都不理。此时，小新突然发现从狗子女朋友肚子里爬出了一只小狗，辛巴十分激动，天哪，她生孩子了！全家人都围在两狗子身边。刚开始，他们还以为就只有几只，纷纷抓起狗崽子去安家，谁知抱走了好几轮，这狗还在生，到最后连辛巴的头发里都窝藏了好几只，大家就干脆在这里等待生产结束。结果出来了，总共有25只。这群小狗出生让小新格外兴奋，现在看谁还敢欺负我！转身就冲出房间，对远处的混混说：“嘿，笨蛋，你有一张笨蛋臭脸！”闻此，混混马上放下眼镜仔，冲到了小新面前，等的就是现在。小新忙说：“兄弟们上！”谁知这群小狗连站都站不稳，更别说替他出头了。所以最终他还是没能逃过一顿打。看着这群小狗进食，辛巴觉得十分可爱。辛巴表示同意。等了这么多年，终于有幸组成了一个完美的家庭。孩子们对他说法颇为不满，一群小狗和一家人的相处可能会比较和谐，但在猫咪的眼里就不是那么回事了。小狗不在电视上是可爱，换成猫咪就是死猫，给我滚开！小狗的出现并非全是好事。一天，小新刚好穿袜子，就被前的小狗们咬成了碎片，就连放在抽屉里的也被他们扯得稀烂。辛巴为女儿戴上了沙跳蚤项圈，辛巴也是这群小狗的受害者，刚拿出来的零食就被小狗给叼走了，好半天一口都没有吃到。不仅如此，整个房间恶臭极了。终于在吃饭的时候，辛巴遗憾地向孩子们表示，虽然我们深爱着这群狗狗，但他们现在已经成了一个麻烦。小新深表同意，他被吃掉了袜子，不得不穿着妹妹的袜子去学校。那你为什么还穿着裙裤啊？我得让衣服配套啊！辛巴告诉孩子们，妈妈和我打算将小狗送走，兄妹俩坚决反对。于是辛巴临阵倒戈，主要是妈妈的想法。辛小妹生气地问：“这是我们家做的事吗？一旦有人惹了麻烦，我们就抛弃他们。遥想现在待在养老院的老辛普森，这可不就是辛普森家的处世之道吗？”不过辛妈还是被说动了，决定再给小狗一次机会，只要他们不再犯错，就可以留下。再说另一件事，辛妈晚上要举办一场非常重要的聚会，来者有牧师、辛巴以前部队的陆军中士，还有国家税务局的地区主管。聚会进行得很顺利，牧师表示一切都很完美，陆军中士也很满意，表示会忘记辛巴曾在部队犯下错误。地区主管表示会一直记得这个美好的夜晚。他们三人同时起立向辛普森家敬酒，谁知此时伙计竟然从桌子上走起路来。等他们列成两半，众人才发现里面有2只小狗。刚才赞不绝口的3人，现在纷纷感觉胃里一阵恶心，慌忙逃离了辛普森家。临走时还一人放了一句狠话，这群小狗终归还是要被送走了。前来领养的人倒是络绎不绝，弗兰德需要一直来管理羊群，校长觉得可以和他做个伴，老辛普森也想要一只新的宠物。没成想他们刚要走，箱子里面小狗就叫了起来，看样子他们不愿意被分开。可是又有谁愿意包容和关心25只小狗呢？这时秃头说话了，他觉得这群小狗会很喜欢在他的土地上蹦跶。小狗们似乎也有些亲近秃头，但辛小妹不愿意，她悄然提醒母亲不要将狗狗给他，他会对他们很刻薄的。辛巴也同意，毕竟秃头邪恶的表情不能令人信服。于是辛巴只得表示自己不能将小狗给他，还询问自己是否被解雇了。今天秃头格外的善解人意，当然没有，你的东西自然你可以随意处置。说完就带着秘书走了。其实他们并没有走远，趁着辛普森家离开，他直接将狗狗们装进麻袋带走了。因为狗狗们失踪，辛普森家报了案，但警官也只是在家里找了找就完事儿了。兄妹俩一人拉出一只狗，想狗狗的父母去找他们的孩子，不料此时刚好到了开饭时间，2只狗又将兄妹俩拉了回去。警长很遗憾地告诉他们，自己应该是找不到小狗狗了，不过秃头买了25只，也许能卖给他们1只。兄妹俩对视了一眼，答案呼之欲出。他们悄悄来到秃头的别墅，还在楼下就已经听到了小狗的叫声。他们攀爬到窗户边，往里面一看，秃头正在给每只小狗洗澡呢。看他样子，完全不像是有什么恶意。此时有一只小狗兴奋地站了起来，秃头见此高兴坏了，他说自己从未见过这么可爱的事情，还让秘书猜自己想起了谁。接连猜了几个，秃头都说不对，不过最终他还是猜到了罗里卡尔霍恩。秃头抱起这只特别的小狗，我选中你了，你就众狗之心。看到眼前发生的一切，辛小妹表示也许我们误会秃头了。说着他们又移动到另一个房间外。秘书询问秃头，你确定要这么做吗？你的衣柜都塞满了。是的，但还不够满。说着他就开始唱了起来。有人喜欢运动，有人嗜好美食，我唯一的追求就是着装体面。说着他打开了衣帽间，展示了里面所有用动物皮毛制成的服装。他之所以想得到
到那些小狗也是在为自己的新衣服做准备。新小妹十分震惊，他们将狗狗们做成小礼服。此时秃头让秘书准备行动了，当然他手里这只小狗除外。见二人离开，兄妹俩翻窗进了房子，门外就有秃头和秘书，这条路显然走不通。小新想到窗户，抱起只打算往外扔，新小妹及时将他拦住了，因为狗狗并不会四肢着地。此时门把手正在转动，看样子他们就要进来了，但唯一行得通的洗衣槽，狗狗们又不肯跳。而新小妹想到扔进小新的袜子才解决了问题，顺着管道，他们很快就滑到了洗衣房。但没想到秃头和秘书更快，他们已经在这里等着兄妹俩了。他没工夫和小朋友们闲扯，现在他要将狗狗领回去了。新小妹冲上来，这是我们的，是被你偷走的。秃头嚣张将电话递给他，那你打呀，看谁理你。不料新小妹刚拨出911，就被秃头夺了回去。趁他得意洋洋之余，小新冲出来夺走他手里的小狗，放在了狗群中。这样秃头就不知道哪只是选出来的了。没成想那只狗在秃头声音中竟然又重新站了起来。就在秃头打算抱起它时，小英将袜子移动到了狗狗们的上方，然后所有的狗狗都站了起来。这下秃头是怎么样都分不清了，于是掏出手枪，决定将他们都杀了。但他们太可爱了，秃头有些下不了手。随即他又将枪口对准了兄妹俩，杀不了小狗，可以杀了他们。不料他们会令他想到罗里卡尔霍恩，于是他最终打消要杀死谁的念头。新小妹告诉他，追求时尚、杀害无辜动物的想法是愚蠢的。秃头一下子跪倒在地，我知道，我发誓以后再也不会穿任何用动物皮毛制成的衣服了。不过马上他又小声地说，但还是可以玩些有意思的小把戏。这个有意思的小把戏就是赛狗，他的25只小狗都获得了世界冠军，他们为自己赢得了超过1000万美金。主持人表示，那个送小狗的人现在一定后悔的捶胸顿足，实际上比这还要严重一些。此时辛巴正在地下室上吊呢，其实并没有，他只是吊在房梁上拍灯泡，这是现在辛巴觉得唯一令他兴奋的游戏了。但他打得太猛了，最后直接一击爆头。本集动漫致敬了迪士尼电影《101种狗》，该片讲述了朋克和白佩蒂在众多热心动物的帮助下，从库伊拉的魔掌中救出了99只遭难的斑点狗的故事。在动漫中，视角由狗变成了小孩，由辛普森兄妹去拯救自己的小狗，在原有的趣味性上还增加令人反思的意味。秃头为了满足私欲而不惜行窃，有的动物天生就是为人类服务，而有的动物天生就是人类的朋友，或是大自然中不可或缺的部分。不要为了满足自己畸形的外观需求，给世间的其他生灵造成不可扭转的伤害。春节镇举办了文艺复兴活动，看到弗兰德击败了秘书，小新只觉得乏味又无聊。辛巴尝试让儿子兴奋起来，于是向他展示了老式织布机的用法，但这依旧没有引起小新的兴趣。辛巴正在模仿烤乳猪，凭借他的塑料古烟雨和粪尘，成功得到享用它的机会。新小妹正在漫无目的的闲逛，然后被警官所说远古传说中的恶兽吸引了目光，看那些宣传海报，似乎真的值得一看。不料等他走进帐篷，才发现里面养着的不是些寻常动物，而且在他们注视下，一只兔子才逃走了。新小妹连忙追着他，也跟着跑了。随着越追越远，周围的景色也越来越陌生。就在此时，前方一个发光帐篷引起了新小妹的注意。她快步上前，掀开门帘，发现有个女人坐在里面。我一直都在等你，丽萨。新小妹一下子都呆住了。你怎么知道我的名字？很简单，看你的名牌。接着，女人又说话了。你想知道你的未来吗？抱歉，我不相信预言，我该走了。别着急，你的妈妈带着你的哥哥妹妹在看马术，而你的爸爸在嘲笑木偶表演。新小妹这下觉得有点意思了，至少这个女人能够了解现在。见她回头，女人抽了第一张牌放在桌上，是一张死亡卡。新小妹有些害怕，不过女人告诉她这是个好兆头，意味着变迁和转变。但接下来松鼠就不是太好的牌面了，它充满着暧昧与神秘的气息，似乎预示着新小妹的初恋。得到新小妹继续的回答后，女人开始了深入的剖析。那是在2010年的一所东方大学，整个世界已经完全变了模样，到处都是机器人以及全息投影的树木。新小妹带着课本准备上学，不料迎面撞上一个男人，她想这一定是自己见过的最讨厌的男人。现在唯有含大豆的零食才能让她平静，但最后一袋刚好被刚才男人拿走了。不仅如此，他还抢先一步乘上电梯，成功借走新小妹想要借阅的书籍。他忍无可忍了，决定找这个名叫修的男人谈谈。我需要这本书，你可能要花一辈子才能读完。我阅读速度比你快，我阅读水平是78分。好吧，那就来比一比吧。他们就这样从白天比到晚上，也没有分出胜负。这时修表示自己要去拿本字典，当他说出要查阅的词语时，新小妹一口说出了它的含义。修的表情由不悦变为了欣赏，在那一瞬间，他们同时坠入了爱河。管理员表示不能理解他们的行为，明明就互相憎恶，怎么就相爱了？旁边人说道：“当然啦，你是机器人嘛。”随着眼泪从他眼睛蹦出，他头颅迅速融化了。热恋中，两人开始形影不离。修表示自己简直不敢相信，他们俩竟然如此相似。他们都爱环境科学，都对素食主义者抱着绝对严肃的态度。他不能容忍整个暑假
都与辛小妹分离，所以邀请她一起去他家的庄园。虽然修的爸爸妈妈似乎带着一点对美国人的歧视，不过总体来说，辛小妹在庄园里过得十分愉快。看夕阳在自己面前缓缓落下，辛小妹十分享受，告诉修自己很喜欢这里，还有更美好的事情。修为她准备了烟花，在这漫天绽放的烟花中，她向他求婚了。没有丝毫犹豫，辛小妹答应了他的请求。紧接着，修为她戴上了钻戒，看着他们在草地上拥吻，机器人流下了感人的泪水，然后脑袋又废了。辛小妹马上将这一消息告诉了母亲，辛妈很为女儿感到高兴，不过辛小妹还是有一丝担忧，她希望妈妈能够保证别让爸爸毁了她的婚礼。辛妈安慰女儿，表示辛爸一定会安分守己的。此时，小辛正在砸毁房子，知道了他喜欢的工作。听到这个消息后，他也很开心。核电厂内大部分岗位已经被机器人取代，兰尼和卡尔也成为了决策阶层。不过辛爸倒是依然还待在原来的地方。得知女儿就要结婚了，辛爸十分高兴。此时，眼镜仔走了进来，接着辛爸就将这个消息告诉了他。他回想起自己向辛小妹求婚的时候，他说的是自己从未想过结婚。想到此处，眼镜仔就决定女债夫偿，在辛爸的工作表现评估上好好的记上一笔。回到家后，辛爸依然十分高兴，他想要将这个好消息告诉给所有人。他对于女儿的婚礼心里已经有了无数的举办方式，但辛妈告诉他不必亲力亲为，表示自己已经得到法院许可，禁止他筹划这次婚礼。看了文件之后，辛爸没有坚持，说自己会躺在吊床上。春天真的很多老朋友都接到了邀请函，秘书表示自己会戴上秃头，笑让把好消息告诉了胡福。这可是他们学校唯一一个毕业后就读于成人级别学校学生的婚礼了。胡福一下子就猜到了是辛小妹，因为马丁已经丧生于科学展览的爆炸中。其实并没有，他此时还在地底下上演歌剧《魅影》呢。在回家的路上，辛小妹认出了司机，这不是以前的市长吗？还真是时移世易，物是人非。看窗外路过的核电厂，辛小妹越发不安了。过几个街区就是我家了。秀安慰道：“别担心，我相信我能和你的家人相处很好。毕竟辛小妹已经为他讲述过最坏的情况了。”等待着妹妹和妹夫小辛远远的看见他们来了，立刻通知爸爸升国旗。辛爸麻溜将英国国旗升了上去，不料国旗卷进了树上的灭蚊器里。修看到的就是正在燃烧的国旗，把这孩子刺激的眼泪直流。经过一系列灭火措施后，到他手里的就只剩下一块破布了。一旁的辛小妹看着这一切，只觉得呼吸都成了件难事儿。辛爸带着小情侣参观他新修的客房后，他就颇为识趣离开了，只剩下他们两个了。辛小妹感激地抱住修，在考验中你表现太出色了，因为我太爱你了，我愿意为此通过任何考验。话音刚落，他从房间里掉了下去。面对无比关心自己的女朋友，他安慰她，下面的肥料让他缓和了不少。不过首先他需要洗个澡。接着到了用餐时间，看着辛普森一家都狼吞虎咽的，修都惊呆了。在辛妈的小声提醒之下，大家才开始细嚼慢咽。没过多久，父子俩就相继对修表达自己的善意。小辛就不必说了，辛爸提出了颇为无理的要求。辛小妹发现男友的尴尬，说今天下午要去试婚纱，才缓解了气氛。不料辛爸又开始作妖，表示自己和儿子会将修带出去。辛小妹忙说，经过那次跌落，修应该好好休息。修安慰女友，表示自己没事，然后转身就对辛爸说，我很乐意。经过惊险刺激的车程后，修终于抵达今天的目的地老谋子酒吧。在这里，辛爸将自己的珍藏送给了他，一副绣钉，并且对修说，这是老辛普森在他结婚的时候送给他的。他觉得这为自己的婚姻带来了好运。他们家没有那么多的传统，但如果修能够在活着的时候保留这件东西，就是对他来说最意义深重的事。一开始修还觉得很荣幸，但当看到里面是两只小猪的时候，他马上变了脸色，却表示自己会带。辛爸辛妈悠悠哉哉地躺在床上看电视。辛爸对妻子说，一个家庭能够在同一屋檐下真好，他真的异常想念隔壁房间低语声。不过紧接着他又敲打墙壁，让他们小声点。辛小妹怒吼道，我知道了。他现在很内疚，表示不该让修和爸爸哥哥独处。修安慰道，我们过得很愉快，那你是怎么伤到的？当我们躲在垃圾桶的时候，在颜色杂志仓库的火警铃声响了以后，就变成这样了。辛小妹有些心疼，你能忍受这一切真是太好了。修告诉女友一切都很好，真的，然后轻轻地揉揉她的头发，现在睡觉吧，明天对于我们来说是个大日子。果然满足和开心，辛小妹进入了梦乡。待到此时，修才露出了她的害怕与不安。终于到了结婚的日子，辛小妹却有些不安。妈妈，眼镜仔说我穿白色不好看。亲妈安慰道，她说的又不算。母女俩这才开心的笑了。振作起来后，辛小妹开始检查身上的东西，还有一些旧的珍珠项链，还有一些新的这件婚纱，一些借来的修妈妈的古董胸针，现在还插一些蓝色的。闻此，辛妈用剪刀剪下了一撮头发。辛小妹备受感动，母女俩又一次紧紧相拥。看着自己妹妹穿着婚纱的美丽模样，小辛表示自己都想结第3次婚了。她说自己在修的单身派对上认识了一个异国舞者。其实修没有开单身派对，是我们以他的名义开了一次。在妹妹的审视的目光下，小辛终于说了实话，
我去了脱衣舞俱乐部。此时修正在向爸爸妈妈介绍辛巴，虽然气氛异常尴尬，不过修还是尽量打着圆场。春天镇很多人都来参加了这场婚礼，有辛妈的姐姐们，还有小新的老师，秘书还将秃头带了过来。虽然这直接让他的身体搬了家。此时辛巴走进了帐篷，前来看望他即将出嫁的女儿。他对女儿说自己的心里话：我一直认为你的名字和我的姓氏相连是最棒的事情。自从你学会抠尿布起，就已经比我聪明了。我要你知道，我一直为你骄傲，你是我最棒的成果，而这一切都是你一人成就的。你让我更了解自己的妻子，教育我成为更好的人，但你始终都是我的女儿，没有人会拥有比你更棒的女儿了。辛巴说完后，亲吻了一下女儿的额头。就在这时，辛小妹发现了爸爸袖子上绣钉，她询问爸爸：你忘了将这个给修了吗？没有，那是怎么回事？今早我在床头柜上看到了他们，我想他应该没有带绣钉的习惯。辛小妹不同意，她知道爸爸一直都在筹划此事，她取下了辛巴袖口的绣钉，转身走进了修的帐篷。修很诧异，结婚之前我们不应该见面的，这是传统。那么我家的传统呢？看到辛小妹手中的绣钉，修刚开始有些不情愿，但禁不住辛小妹有些恳求的语气，最终还是戴上了。现在他终于在辛小妹面前说了实话，他一直在试图喜爱她的家庭，把他们当作好奇，当作俗趣，当作庸俗文化，但通通都不管用。我想到回到英国之后就不必忍受这一切，就还是很高兴的。辛小妹不理解，难道以后我们都不会再见到我的家人了吗？你妈妈在我们孩子出世时会来。辛小妹异常激动，我不敢相信我所听到的，我不想和我的家人断绝关系。修拉住了她的手，这里不值得你留下，你就像是一朵鲜花插在牛粪上。这句话彻底刺激到了辛小妹，你的话太恐怖了，拜托，你比任何人抱怨的都多，也许吧，但我仍然爱他们，而且我觉得你并不理解。说完，辛小妹归还了婚戒离开了。此时小新正准备上台献歌，修冲了出来，向众人表示婚礼取消了，看人们为争抢蛋糕扭作一团。辛小妹扔掉了婚纱，独自离开。在她万分悲痛之余，远处的婚礼现场逐渐变成了文艺复兴的活动帐篷。最初相遇的两人讲述了最后的结局。第二天，修回到了英国，他们此生再也没有见过。辛小妹想知道有没有办法能够改变未来，女人表示没有，但可以尝试寻找惊喜。你说会告诉我真爱的？哦，你当然会找到真爱，我擅长是预知恋爱关系，是你自己没能成功。女人说完就撒下烟雾，火消散之后，她还是在原地。辛小妹看出来自己该离开了，她抱着草丛中跳出来的兔子回到了活动现场。此时辛巴找到了女儿，你上哪去了？你错过了一件难以置信的事。辛小妹很激动地冲了过去，辛巴接着说，我吃了7磅软糖。哇哦，有人说这创造了一项记录，那你还做了什么呢？还做了茶杯转椅，虽然觉得不舒服，但又不得不坐定下来。不过之后又做了一次。情感在人的一生中占据重要地位，无论是亲情、爱情或是友情，都是不可缺失的部分。其中拥有一份完美的爱情及追寻到一位灵魂伴侣共度余生，大概让很多人都心向往之。这份感情来自偶然，却又充满必然，让当事人在此之前从没想过能和别人如此契合。辛小妹和修就是这样的灵魂伴侣，他们有相同的爱好、习惯，虽然相处时间不长，却已经决定相守一生。但若是这样美好的爱情注定要依靠失去亲情来维持，那么它的价值应该如何衡量呢？也许每个人都有属于自己的答案。有人说亲情属于过去，而爱情面向未来，但一个人若是没有过去，何谈将来？任何一份积极健康的感情都不应该以舍弃另一份为代价。这大概就是辛小妹宁愿放弃完美爱情，也要选择不完美但爱着自己家人的原因吧。